咳嗽再凶再厉害，记好一个实用方法：久咳、干咳、咳喘都能用啊，让大家规避过度治疗的套路，不用总往医院药店跑。很多人呐，他抵抗力差，风一刮咳嗽感冒，只要流行什么病毒感冒，4次都中招。每次呢咳嗽大半个月，他不见好，嗓子里呢痰又多又黏，晚上呢咳得睡不着，止咳药啊、含片啊、雾化全部试了个遍，钱花了不少。但该咳一样咳。其实像这种顽固性的咳嗽，在我们中医看来，多半是痰热壅肺导致的。除了止咳之外，更重要的应该是清肺。可以记好一个医生都在用的冷门好药，叫做停贝胶囊，既可以止咳平喘，也能清肺化痰。它的组方是在4大名方的基础上科学配伍而来，由葶苈子、川贝母等多味药材组成。不管是感冒后的咳嗽、喉咙干痒痰多、气喘胸闷，还是慢性支气管炎引起的咳嗽、咳喘，都可以通过它来调理。你都记住了吗？